晚日將落，天邊的光像被誰一點一點抹去。遠處的樹影裏，河鴉成群低低地叫着，那聲音不刺耳，卻讓人心裏發空。有一種愁說不出來，像霧一樣慢慢籠上來。他站在小紅樓上，沒有動，已經很久了。風從柳塘那邊吹過來，柳色是新的，嫩綠柔軟，帶着春天剛剛開始的氣息。這樣的景本該讓人覺得溫柔，可他看着卻只覺得更冷。他輕聲念了一句：晚日河鴉一片愁，柳塘新綠卻溫柔。說完，他笑了一下，那笑很輕很淡，像一片快要落下的葉子。那一年，他還沒有這樣安靜，他也會笑，也會跑。春天的柳塘邊，他第一次見到他。他是個書生，衣衫不華，卻乾淨。站在橋上，看水，看柳，也看他。他被看得有些不自在，低下頭。他卻笑了，不是輕佻的笑，是那種帶着幾分溫柔的認真。他說：這柳色像你。他一愣，臉紅了，卻沒有走。那天，他們走了很久，說了很多話，關於書，關於遠方，關於將來。他說他要去考功名。他問：那你會回來嗎？他看着他，沒有猶豫。會。他信了。離別那天也是春天，柳已經長得更高了。風一吹，像是在送人。他站在船上，他站在岸邊，距離不遠，卻已經像隔了一生。他說：等我。他點頭，沒有哭。他以為這不過是短暫的分離，就像日落之後還會有日出。船開了，他一直看着，直到看不見，還在看。那天之後，他才知道，原來離別是有重量的，會壓在眼裏，壓在心裏，讓人連呼吸都變慢。他開始明白那句話：若教眼底無離恨，不信人間有白頭。如果沒有離別的痛，人怎麼會一夜之間老去呢？一開始，他每天都在等信，風吹過門口，他會以為是腳步聲；有人敲門，他會心跳加快。可門開了，不是他，
1天、2天、10天、幾個月，沒有信，沒有消息，沒有任何關於他的消息。他開始寫信，一封又一封，寫給他，卻不知道寄到哪裏。他把信收起來，放進盒子裏，像把心一點一點封起來。夜裏他會哭，不是嚎啕，只是靜靜地流，像水一直流，一直流，止不住。他低聲念，腸已斷，淚難收，沒有人聽見。後來他習慣了一件事，每天傍晚上小紅樓，那裏可以看到遠方，看到他離開的方向。他倚在欄杆上，一動不動。風來了，他不動；雨來了，他不動；冬天來了，他還是不動。有人勸他，別等了。他只是搖頭，不說話，因為他知道，他不是在等一個人，他是在等那個曾經答應他的未來。多年之後，他終於知道了，他沒有回來，不是忘了，也不是變了心。他死在途中，病還是戰亂，已經沒人說得清。只知道他沒有走到他這裏，那一刻他沒有哭，真的沒有。他只是站在小紅樓上，看着遠方，很久很久，然後他輕聲說：情之已被山遮斷。他早就知道，只是一直不肯承認。有些距離不是路遠，是命。從那天起，他沒有再等消息，卻還是每天上樓。他站在同一個地方，倚着同一段欄杆，看着同一片天。只是他不再期待，他知道他不會回來了。可他還是會想，還是會看，還是會忍不住，因為有些習慣不是為了結果，是為了記住。他慢慢老了，頭髮變白，手也開始賤，可每一天，他還是會走上小紅樓。有人說他傻，他聽見了，也不反駁。他只是輕輕地靠在欄杆上，像當年一樣。只是這一次，
沒有人會再對他說：等我。有一天，他沒有再上樓，門開着，風從裡面吹出來，帶着一點點舊紙的味道。桌上放着那個盒子，裡面是他寫過的信，一封也沒有寄出。最後一封只有一句話：我還在等你。字很淡，像要消失。窗外的柳又綠了，還是那樣溫柔。只是再也沒有人站在那裡看了。如果可以選擇，他大概不會改變什麼，因為他知道，有些愛不是為了相守，而是為了讓你在漫長的一生裡，始終記得一個人，哪怕他永遠不會回來。這個故事到這裡，如果你也曾經等過一個人，那你一定懂他。